要讲到这个越南树人的筹备组，那要讲过去一点点。树人是在越南的中部啊，地方叫岘港。那早期的越南是属于中国1000年的那个藩属国，然后到了100年是法国人统治，然后到了1963年才进入了美军的时期。那这个学校我们成立的时候有五帮：海南帮、广东帮、潮州帮、福建帮和客家帮。所以我们这个帮，这五帮，所以学校呢，所有的学生都挤在这个学校里，成立小学。但当初是很困难的，所以当初成立的学校是在庙里面，一个小小的庙里面来教书，然后董事们、家长们啊开始捐钱，然后成立了学校。那五帮里面呢，这个学校它有个性质是穷贫苦的学生呢就不收费，家庭稍微好一点点的是半费，如果更好呢就全费。所以集中了很多很多的学生挤在一起，非常融合的在一起跟那些，这但要说回来，所有的老师都是从台湾这样派过去指导的。然后他是在1974年沦陷，所有人都跑到国外，一部分人来到了美国，那就是我们这班人回到美国，让我们这个树人筹备组呢成立在1989年。好，等一下，等一下。